1月8日晚，杨幂现身武汉，参加将于1月9日下午5点举办的华语青年电影周活动。8号下午5点多，杨幂准时现身机场，大概晚上8点左右到达武汉机场，现场粉丝早已齐刷刷在机场等待接机。杨幂下机后，粉丝人山人海的一拥而来，安保人员赶紧拉出警戒线，然而粉丝们个个都是拿出手机对杨幂一顿狂拍。当天，杨幂打扮非常潮流，戴着棒球帽、大墨镜和口罩，身穿灰色格子大衣，搭配黑色紧身裤，一双小鸟腿超细精。杨幂的好身材纤细苗条，堪比杨颖。杨幂走出机场粉丝接机处后，助理帮拿行李箱，后边还跟着几个工作人员，排场还挺大。随后走出机场，杨幂就上了车。杨幂在娱乐圈多年，拥有庞大的粉丝群体，每次接机都有很多粉丝拍照。杨幂的好身材都是众所周知，身材纤细高挑，凹凸有致，性感妩媚，超级的吸睛。